羅馬州白壽路星期二發現戰時未爆彈，警員同消防員迅速到場，封鎖現場大概50米範圍。事發地點係古洞北福利服務綜合大樓嘅建築地盤。朝早9點半，有工人發現一枚直徑大概5厘米、長約25厘米嘅迫擊炮，近160人需要疏散。爆炸品處理課 EOD 評估過後，相信迫擊炮係由2戰時期遺留，出動拆彈機械人近中午12點引爆炸彈。